中国海警在中方管辖海域开展正当合法的执法活动，无可非议。美国对菲律宾的防卫承诺，不得损害中方在南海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。美方有关言论歪曲抹黑中方正当合法海上执法活动，挑拨离间地区间国家关系，中方坚决反对。美国的图谋绝对不会得逞。